新闻头起先来关心到，伫咧5当前有一个对马来西亚来到台湾读中英大学的查某囡仔去互操打吹死。这个犯人牛玉志一审、二审拢互判死刑，经一审即嘛是认定伊无够坏，可能爱判死刑，褫夺公权归世人。正做宪法法庭判决死刑有条件合宪以来，头一个有关维持死刑判决的案例。 为马来西亚来台湾读中央大学细种的女大学生，5年前互梁玉志用锁仔甲颔骨绑掉了后性侵，偷人的钱佫共刣死。梁玉志奉照性侵杀人、放杀尸体、性侵未遂等3罪，判死刑2年甲2年10个月。性侵杀人撤销终审，15早起高雄高分院经一审判决出来，梁玉志也是判死刑，褫夺公权一世人。等待落单的女学生经过，并且 事先准备好麻绳供犯罪之用，因此法院认为他有直接犯罪、直接的杀人故意，手段非常的残酷。这个案除了因为案情受到社会关注，这也是宪法法庭判决认为死刑有条件合宪，但是严格限缩适用的犯罪类型甲要件以来第一站死刑判决。 也是有给我们准则的，所以法官在判决里面也谈到了：第一个，他是直接的杀人故意；第二个，他的手段非常的残忍，有符合的最严重的犯罪情节。 高雄高分院认定梁玉志无教法可能，应该甲社会隔绝。就算死刑有条件合宪，也有相关规范会当遵照。这个案上诉到最高法院的时，互认定判死刑事实甲理由互相矛盾，也无原证鉴定嫌犯无矫正教法可能，甲驳回重审。高分院表示，经一审已经甲相关事情保安全。针对判决，家属目前也无任何回应。公司新闻综合报道。